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台呢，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这台是我们的卧室长草柔丝地机，实产3.8吨左右，机器总长1.66米，进料口尺寸是24厘米。干湿两用，长短可调，各种的原材料、各种的秸秆都可以放里边。铡草带柔丝，前边有的挡草板的上下可调，它可以控制我们出料口，就是喷出来的秸秆的高低可以自由控制。机器总长1.66米，实产3.8吨。看一下铡草的效果。